南非上个星期要求台湾在十月底前将驻首都比勒陀利亚的代表处迁至约翰内斯堡，否则就必须关闭。台北批评北京一再加大对南非施压，南非就选择背弃与台湾的情谊。台湾本星期二也是再次拒绝了南非的要求，并且正在研究反制措施，或许呢将会对等的要求南非的办事处迁出台北。那么另一方面，在美国田纳西州的共和党籍的参议员玛莎布莱克本就说，美国不应该允许南非的这种行为。那么南非为什么会提出这样的要求？是主动的向北京来示好呢，还是中国在全球南方影响力的这样的一种展现？那么南非的这个举动是否会助长北京对台湾的这样的一个外交的文攻？我们继续邀请两位嘉宾来讨论和分析。再次介绍一下今天的两位嘉宾，台湾的政论作家黄青龙先生和前上海同济大学政治学副教授邱家军博士。第一个问题，再次先请邱教授先说啊，这个实际上这个台湾的驻外单位在驻在国的要求下，在台湾的压力下遭到驻在国的要求来搬迁或者搬到什么迁移，这不是第一次了。在2017年的时候，尼日利亚就曾经严令台湾驻尼日利亚的机构呢要摘牌更名，迁出首都，或者是叫削减权力，减少人员。那么当时这个尼日利亚政府呢，甚至派出这个警察呢，封锁了这个台湾的代表处，强制台湾人员离开。那么现在南非又似乎要开始这样做了，您是怎么看南非的这一举动的，邱教授？毫无疑问，南非此举呢，它背后的主谋肯定是中共，这是中共在国际社会不断的挤压台湾的国际人格，也可以称作国际法主体的又一轮举措。那么中共妄图褫夺台湾进行独立的国际交往、参与国际社会的权利，那是在不断的挤压台湾的国际空间。那我们知道中华民国它实际上是一个有限承认的国家，正式的邦交国一共呢有12个，其中呢非洲只有一个，就是斯瓦蒂尼啊，而不是南非。那么这次南非敦促台湾代表处迁出首都，实际上是一种矮化台湾国际人格的行为。不过呢，从另外一个意义上来说，台湾的国际人格最近一些年虽然不断的受到中共的各种各样的刻意打压，但是呢，总体上还是有所上升。举例来说，我们参照那个亨利护照指数，中华民国的这个护照目前有143个国家可以免签，而中国的这个护照呢只有43个，中华民国比中国整整多出了100个。最近几年的发展趋势是，中国对台湾越是打压，那么台湾的国际人格就是越是不断的得到增强，能见度不断的得到提升，话语权不断的得到夯实。这在抗击新冠疫情、俄乌战争、台海冲突，还有呢智能制造等许多方面均已得到验证。好，听听黄先生怎么看。这个当然是中共的外交施压啊，也是中共对台湾如果军事上啊，它有所谓的蟒蛇的策略啊，外交上它也是一样的啊。那不过呢，大家看得出来啊，这一次台湾的政府部门的一个反应啊，相对于过去啊是比较强硬的啊。我想这个跟南非跟中华民国的关系啊比较特殊啊，那么有关系啊。怎么样的特殊呢？在差不多60年代到80年代之间啊，那么因为那个特别是台湾退出联合国以后，在国际上呢开始孤立啊，
而这个南非啊，也在国际间是孤立的一个，处于孤立的一个状态啊。那么两边啊，因此啊，就有了一些这个合作啊。那我所了解的啊，甚至台湾有一段时间呢、啊，那么关于这个蛇舞的发展啊，这个浓缩铀的一个提炼啊，还是从南非啊这个进口的啊。那么这是一个部分啊。而南非它的这个种族隔离政策结束了以后，90年代曼德拉那么刚刚主政新的南非政府啊，那么那个时候台湾啊还是一样提供了大量的一个金元啊，那么因此呢，从啊台湾政府的角度啊，过去几十年台湾提供给南非的，或者说台湾跟南非的交往啊，是不应该得到这样子的一个待遇啊，不应该得到这样的一个待遇啊。那么因此呢，这一次看得出来啊，这个动作啊，台湾的动作相对过去来是比较强硬的啊。当然，现在美国啊已经有国会议员来声援，我们现在不知道美国政府当局啊能不能够有实质的一些这个协助啊。不过我看到一些媒体的报道啊，南非如果啊坚持要这么做的话，那么台湾除了相对呢也会报复，就是说，那你的代表处啊，你的在台湾代表处你也不可以待在首都。那么之外啊，因为南非的汽车产业啊，它的晶片啊，那么几乎都是台湾啊这边供应的啊，那么这个会不会因此呢成为台湾可以报复的对象？另外一个是，大概在台湾有5000名南非来的英文教师啊，那么也可能台湾会采取一些措施啊，这就看南非政府啊，最后要不要为了这个中共的这样的一个压力的驱从啊，那么因此呢，就对一个跟他有这么长的渊源的一个算是老朋友的这样的国家、啊，做出这么样子的，我们刚讲的说，完全不合理的要求的一个外交的一个动作。好，谢谢黄先生。的确是，就是因为这种和中国有这个邦交关系的国家，就是在台湾的这些驻外机构在首都有这个代表处，这是也是多少年来的这样一个惯例了。接下来我们谈一谈，就是我们注意到，就是南非的这个总统啊，叫拉马富萨，他就上个月是刚刚访问了北京嘛，就是出席这个中非合作论坛。那么现在就是他刚刚访问了北京，和习近平见面之后，出席了这个论坛之后，现在这个南非就做出了这样的一个宣布。刚才当然这个邱教授说到，这显然是可能受到这个北京的这样的一个压力。那他是不是有没有这样的可能，就是说他是在某种程度上是主动的向北京来示好？因为有很多这样的国家，为什么是南非而不是别的国家？邱教授，应当说这些层面都有，也就是说，南非一方面会主动的向这个北京示好，另外一方面呢，也是来到了这个中国，得到了来自中国的这个压力啊，或者说这个受益也好。那么南非之所以这样做，无非呢是想在中共这边捞取更大的好处，更多的利益。那我们知道，南非是第一个同中国签署共建“一带一路”合作文件的非洲国家，也是中国在非洲投资存量最多的国家。涉及面非常广，像矿产啊、金融啊、制造业啊、基础设施啊、媒体等等，可以说各个领域都有涉猎。还有呢，人民币也是南非储备货币之一，可以这样说，是眼下的经济利益驱动着南非采取了同北京合作，共同要矮化台湾国际人格的这么一种非理性的行为。不过呢，这种利益共同体一旦出现某种波动，特别是经济波动，它有可能完全出现一种利益反转的格局，使中国和南非啊化有为敌，这是完全有可能的。嗯，
好，谢谢邱教授。我们接下来请黄先生来谈一谈，就是这一次为什么是南非？因为像这样的国家呢有很多，因为刚才我们提到的这个尼日利亚似乎也是在非洲，那么在其他地方会不会还会有一些国家会做出同样的这样的举动？黄先生。我再讲一下南非哈，因为在非洲的大国当中啊，南非是比较晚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建交的哈。那我如果没记错，应该是在曼德拉刚上任的时候啊，那么中共就想要拉拢他哈，因为他跟他当时啊，他们在野的时候的这个非洲的这个政党啊，他们是有算是有来往的啊。可是呢，我刚才提到说，当时台湾提供的这个大量的金元啊。那么再加上美国的影响力啊，所以他们的这个建交时间是比较晚的啊。那为什么这一次会是在南非啊？我想他应该是说就因为南非跟台湾的关系啊是不同的啊，所以呢，如果南非能够做到的话，这对台湾的外交的羞辱感啊就更强啊。那么这当然他用个官式的讲法，说是对你说你台湾啊，你想要搞独立，想要搞自主啊，你要付出的代价就是这样子啊。那么他也等于说啊，同时做给这个国际间的一些国家来看，那同时也做给台湾的，想要做给台湾民众看啊，说你们还要不要去这个支持，用选票去支持一个反对统一啊，主张独立自主的这样的政党来执政啊。换言之，他也借这个方式啊来教导跟教训台湾的选民啊。那所以呢，其他的国家接下来还会不会有啊？我没有办法判断的，因为现在原来我们说的他锁定的是台湾的，现在还有剩下的12个邦交国啊。但是如果呢，他现在针对的是非邦交国，而要求把台湾的代表处啊，这个迁离首都啊，那这个范围就太广了啊。这个坦白讲，任何地方都随时有可能啊，他这个外交体系一个令下，王毅一个下一个令下啊，那可能各地的使领馆啊，大家争相要表现啊。这个我们就没有办法完全预言。接下来请邱先生谈一下，就是南非的这个目前的这个行动啊，是不是会某种程度上会助长北京对台湾的这样的一个外交的这样的一个文攻了？就是刚才黄先生谈到，就是说，原来是主要的瞄准的是台湾的邦交国，现在似乎是就是说非邦交国啊，用这种就是让台湾的代表处来降格或者降级啊，迁址。那么会不会就是使得两岸的这个外交博弈也会进一步的升级？我觉得客观上南非的行动确实令台湾的国际人格受到了某些损失，也起到了一定的矮化作用，但是从总体上来说并不会改变两岸这个外交博弈的大局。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我们只要看一看那个全球民主国家啊，它有一个那个全球民主指数，南非和台湾同属于民主国家的阵营，而中国呢，它是一个垫底的威权政府，也就是说，在意识形态领域，台湾和南非同属于西方阵营，而中国就是那种十分典型的东方专制主义。从这个角度来说我们打一个比方，台湾和南非之间的外交摩擦可以把它理解为这个人民内部矛盾，而中国和台湾的外交摩擦倒是有点像那个敌我矛盾了。我们说一旦台海有事，南非它势必呢要向西方，特别是这些民主国家靠拢，有可能再一次这个侵台而反共。那么即便是抛开这些关系都不谈，单就体量而论，无论对于大陆来说还是对于台湾来说，南非的这个任何的小的动作
都不足以左右台海两岸外交博弈的大局，因为大局既不在南非，又可能不在台湾，也可能不在大陆，关键会在美国手中。嗯，好，谢谢邱教授。黄先生，我不知道您对邱先生的这个评论有什么补充，或者是您有什么不同的看法？我在这里啊，就只有针对一个，就是说很多人喜欢拿马英九时代啊，那么所谓的外交修兵的啊，那么也就是说当时两岸就不要互相再去这个拿钱啊去买这个邦交国啊，那因此呢有一些国家本来说要跟台湾断交，跟北京建交，那么都被北京给婉言谢绝了哈。那有人拿这个例子来讲说啊，可见啊，你把两岸关系搞好，台湾的外交才能够搞好啊。好，这个话当然听起来好像很合理啊，但是我拿一个例子来说啊，不说以马英九那么喜欢讲的一个例子，就是说他任内台湾能够参加 WHA 啊，就世界卫生组织的年会啊，那么说啊，这个可见啊，这个他的这个这个两岸政策是对的哦。可是你如果去看，你会发现啊，当年的这个世卫组织的他的秘书长啊，这个冯李慧珍哦，就香港籍的哈，他是给了一个备忘录啊。这个备忘录是什么呢？就是台湾是中国的一个省啊，而且呢，台湾参加会议啊，一年一审啊，要经过中国的同意的情况下才可以啊。那么也就是说啊，这样子的一个所谓的台湾的外交空间，结果呢，事实上你是在中共这个天朝国的恩赐底下所一个所得到的啊。那么请问这样的外交啊有什么价值，有什么意义啊？那你说现在没有错啊，现在台湾的邦交国蔡英文任内啊断的好几个邦交国啊，那么但是呢，台湾在全球的能见度啊，在过去的这八九年啊，可以说比大概从退出联合国以来，从来没有这么高光闪耀过啊。台湾现在可以讲说是啊，这个站在啊三个这个我们讲的说包括一个地缘的一个重要的角色啊，第二个是民主阵营的一个议员啊，那么第三个呢就是这个半导体啊，或者我们说晶片啊，这个部分啊，那么这三个角色啊都是全世界所关注所重视的啊。那么你中共再怎么样把台湾外交上的鞭打羞辱啊，都没有办法改变这三个台湾在世界发光发亮的一个存在的一个事实。嗯，接着刚才黄先生呢说的这个话题，就是国民党马英九执政时期提出的所谓两岸这个外交修兵的这个做法。刚才黄先生也说了，当时有一些台湾的邦交国是提出来要和北京建交的，但是北京呢当时为了回应马英九的这个外交修兵，就婉言谢绝了。那么现在情况当然不一样了，就是在这个赖清德自从这个民进党执政，特别是现在赖清德在执政之后呢，两岸的这个局势呢，紧张局势明显的又更加这个高了啊。这个那么台湾会不会在这一方面，就是邦交国这方面面临哪一些新的风险，比如说断交的风险？邱先生，其实这个断交风险从这个1949年以来，台湾呢就一直存在。不过呢，目前我们看到啊，刚才这个黄先生也提到了，台湾它在这个世界各国，尤其是在民主阵营，它的这个见光率呢是越来越高。那我觉得呢，无论怎么样，所谓的这个断交啊，出现断交风险，都不会有太大的这个发展和变化。也就是说，台湾它的这个大局基本上已经稳定。为什么会出现这么一种这个现象？就是因为台湾它没有把牺牲民主作为维系外交关系的手段，这说明台湾具有维系自由民主的坚定的定力，这是台湾人的理性选择。这也是这个自由民主国家之所以坚定的站在台湾这方面的重要原因。
好的，我们还有差不多这个节目还有差不多两分钟的时间，请两位嘉宾用不到一分钟的时间来谈一谈最后一个问题，就是美国总统选举在11月份尘埃落定之后，台海两岸关系预期会发生什么样的改变？黄先生，您先说说。如果是这个贺锦丽啊，就是现在的副总统当选的话，一般台湾这边都认为说他应该会走拜登的路线的哈，那么也就是说维持一个实质上越来越战略清晰，但是他在公开上讲的还是战略模糊哦，那么以及要求台海两边啊反对任何一边片面的改变现状啊，但如果是川普当选的话，这个不确定感会比较高啊。川普虽然过去也讲了很多的对中国的一个狠话，但是他也讲过对台湾的贬义之词哈，包括说台湾离中国那么近啊，离美国那么远啊，他也说台湾把美国的这个晶片都抢光的哈，当然这不是事实啊。那所以呢，到底川普当选之后啊，那么自称跟习近平是好朋友的川普啊，他的这个对台海的这个政策会有什么样子啊？这个现在真的没有办法预测，只能以观后效。好的，邱先生，只能给你20秒的时间了。我觉得无论谁当选，都不会有太大的这个明显的变动。好，非常感谢两位啊。那么今天的时事大家谈节目呢，我们就进行到这里。我们再次感谢黄青龙和邱家军两位先生参加今天的节目，两位辛苦了。嘉宾在节目中发表的都是个人观点，并不代表美国之音。